小姐进来就是先点什么80001，有没有？先秀一波了再说了。ご覧の番組はCLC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低価格。小师哥为什么不卖发财车？这一块市场也很大，没有那个术业有专攻，好不好？求求啊，有专攻。我们发财车不专精就不要卖，我们没有要把整个市场都卖完，也不可能。好，分一些给人家赚没有关系。小师哥，你会收抽奖抽到的车吗？年终尾牙车会啊，为什么不收？为什么不收？便宜就收啊！期待首牌 Swift Sport 赶快上架。哎，听说 Swift Sport 现在订要明年才有车了，嘿，我就留着等涨价，嘿嘿，对不对？看能不能第一次买车回来试，不用了钱，好不好？还赚。好、哦，买车回来试能赚钱就看这一次了。小师哥之后还会收什么经典老车吗？哇塞，一直遇到就收啊，可是现在不行了啦，现在不能收了啦，现在车太多没钱了，真的没钱了，这次是真的没钱了。三台回来测试的车都还没卖，所以那个预算真的已经不行了，现在已经爆炸了，真的跑路中了。没位置放也没钱的啦，真的没钱的，跑路了，倒了，倒了。雅阁 K11 3.0 买需要注意什么？注意那个啊，变速箱啊，那变速箱很会坏哦。它那一颗变速箱哦，好像我觉得跟马力有一点不成正比，反而 2.0 的不太会坏， 3.0 的很容易坏。老车很多都很有爱的整理，这样小师哥一定很难收。不会啦，有时候齁我是蛮缘分的啦，如果说真的说他花了很多心血，我都叫他们去自售，真的自售比较好价啊。因为毕竟齁我虽然对车很有感情，可是我还是不能陷入太深，对不对？你就像罗兰一样，罗兰你讲我斯兰呢、欸、啊素兰啊不是斯兰，对不对？我们是工作中不能谈感情的，放太多感情进去通常对不对？不是失身，对不对？要不然就人财两失，对不对？不行不行，我们还是要顾虑一下这个营运，好不好？要顾虑一下，不能都靠着感情在做事情，这样不行。看雪没有啦，雪看到不要看了。我跟你讲齁、哦、当这个温度啊气温到达这个一度 C 啊两度 C 啊零度 C 的时候齁、哦、那家里没有暖气怎么办？我跟你讲，我教你，你躲在冰箱就好了。好，因为冰箱至少四度嘛，还是五度，对不对？所以冰箱比外面还要温暖，好不好？看小师长知识跟大家分享。是不是这样讲？反正 Volvo 也没什么啦， Volvo 你就是注意不要买里程数太高。我觉得很奇怪，我遇到很多 Volvo 车其实里程数都蛮高的，我发现开 Volvo 车的人都蛮会开的，可能是因为他觉得他用车的那个待在车上的时间蛮多的，所以他才会想要去买一台比较安全的车子。所以 Volvo 一般我的经验，我去估车的时候其实里程数都不会太低，很少啦，还是有但很少。146318验车身自改手，验车会被刁难吗？我觉得会呢。你虽然146是验车身，但是我觉得因为146这个车太多了，那基本上验车人员几乎都知道说146当初没有进首牌款，除非是日规的或是美规的，但是很少，所以我觉得他们会刁难。我猜啦，如果稍微懂车的他应该会刁难。柯P不是也是汽修师傅，怎么都看黑熊哥在处理？柯P不算啦，柯P其实比较接近汽车的准备美容钣金的那个部分，所以它是比较不属于维修。 RIV 车顶漏水看法如何？他台频道已经拍影片踢爆啊，没有什么啊，那哪有什么踢爆啊，就拆下来看哪里漏啊。其实我觉得大家对这个东西都，我觉得你不觉得每次新车有没有出什么包然后反应都很大，那我不知道里面有没有包含一些他牌的，对不对？在那边煽风，对不对？哦，在旁边那边煽风点火，你怎么知道？可是我觉得每一次什么生锈啦，哦，漏水啦，啊，个五啥，哦，引擎什么有问题啦，有诶无诶，哦，大家妈的就哇压起来，压起来，哇抗议抗议，有无？可是事实上，我觉得啊，漏水就是看哪里漏，把它处理好啊，就这样而已啊，要不然怎么办？对不对？啊，他如果愿意帮你弄，不收钱，那就弄了，不然怎么办？我跟的车子掉价会不会比一般同款同年份的四门五门来得快？不一定，看车款，有的那个挖工做得很丑的就不太一定。不过以现在状况来看的话，旅行车还蛮主流，因为大家都喜欢去露营。好、哦、啊，旅行车呢又不喜欢开太高的车子啊，休旅车又想要再多一点东西，所以有些人就选旅行车。好、哦、啊，有一阵子有人在炒作啊，就是说哇、哦啊、旅行车改得好帅哦，有没有海拉风哦，啪啪在地上哦，好啪哦，好啪哦，有没有？有一阵子有在炒作啦啊，可是我觉得那个很主观，像我就不喜欢旅行车，我觉得那车很长，看起来像载
那个的，对不对？对不对？噔哒啦啦哒哒哒啦啦哒啦啦哒啦啦啦啦哒哒啦啦啦啦。哎，有人会干叫哎，说哎，你们那个后置声音注意一下好不好？不是每个人都是用喇叭听的哦，有人是用耳机听的，所以声音忽然太大声会惊到。聊聊 C 叉五，本来有兴趣 C 叉五被劝退 ，C 叉五又怎么 ？C 叉五有问题是那个柴油的那个 2.2 不是吗 ？C 叉五怎么了？我不知道 C 叉五怎么了。C 叉五很棒啊，马自达车我觉得最少是有一个还算中上的一个品牌嘛，我觉得买东西看品牌嘛，对不对？看品牌售后稳定度、妥善率，对不对？还有那个造型，对不对？设计感、科技，对不对？啊，自己喜欢就好，没有什么可怕。我跟你讲，大家讲都很可怕、啊，都讲500多次了，干，每个人都在那边哦，我跟你讲，我的车上赞啊，哦，我车个省油，够高照，哦，好停哦，我三个大都没啥问题。哦，我也只不过修过一次迷凶而已，花3万多块而已，其他没什么问题。干，那3万多块不是问题啊、哦，对不对？啊，就跟他妈交女朋友一样，娶老婆一样嘛，对不对？啊，你老婆怎么都在好吃懒做啊？我喜欢就好，干你屁事哦！你管我鼻孔挖到流血，对不对？啊，有人就很喜欢说，哎，你看我挖鼻孔挖到流血很爽，你要不要跟我一起挖给他流血？有没有？有人就喜欢这样啊？你不要啦，不要用小拇指挖，我用大拇指挖，哇，好爽哦，把它撑开的感觉哦。我把鼻孔撑开超舒服的，你学我用大拇指，你不要用小拇指，小拇指烂死了，小拇指没感觉。好，不要用小拇指挖鼻屎，用大拇指挖。好，而且有人就喜欢在那边敲边鼓，也不知道冲三小。我觉得西超不错啊，漂亮漂亮。我觉得他们设计，我其实我对马自达真的感觉还不错啦，至少我觉得它质感有做到，而且一直在提升。本田 K7 手牌有收过？有啊 ，K7 有啊 ，K7 那时候国产有出四门手牌的啊。有啊，而且那时候又好改啊，那时候要改进口的，然后 H22A。以前我还有开过一台 P 路，好 P 路，你们可以去查，那个我不会念，那个英文我不会念，它叫 P 路，那 H22 的红头的，200匹吧，好还200多，忘了 啊，反正大家就我想这个跟政党一样嘛，对不对？啊，就先看看有什么好吵，有什么好欢的就去弄。身边同事说买二手别买保值性高的，因为保值性高通常不安全。哎，那哪有一定啊？那什么安不安全？我还讲啊，你塞变路诶，龙嘛些细啊。其实我真的觉得不能用那么 rough 的讲法去以偏概全呐、啊，因为保值性高通常不安全，哪有一定？我觉得这不太一定啊。哦，那他干脆就直接讲了，不要买 Toyota 不安全。他干脆直接说了。小四哥目前在库142.0WRX CVT， 小四哥开起来感觉如何？我跟你讲，速霸路的 CVT 是我目前开过所有的无段变速里面，我觉得开起来是最，我觉得啦哈，我觉得开起来是最棒的 CVT 了。但是还是有 CVT 感，但是我觉得已经算是调教的很棒的一个变速箱了。最近下雨路上 RAV4 真的少蛮多的啊，就去处理就好了，怕什么啦，对不啊？老醉的出力啊，我觉得坦白说，我觉得之前的那个我听说啦，之前的那个柴油引擎马自达那个比较夸张，现在哦拍卖场有很多我看到的哦，我就讲用各位，我看到拍卖场其实有很多马自达 2.2 的柴油车在上面拍卖，我坦白说马自达柴油我一律都跟他说我不收。预算30万内 Fit SS4 TDA Livina 推荐哪台？每年使用5万，哇蛮多的呢，希望省油再点货。哇，这个问题有点困难呢。坦白说，如果 Fit 够用的话，这几台车我觉得依照你的使用，我是会选 Fit 啦。因为我觉得以 Livina 来说， Livina 跟 TDA 我觉得不太适合里程跑很多。那 SS4 是你这四台里面是唯一进口的，所以它零件比较贵，我觉得也不适合拿来当消耗品使用，大量消耗品使用。所以我选一选，我会觉得如果我跟你一样的条件，我会选 Fit。 无引擎号码的车改引擎变速箱验车过户有什么问题？基本上我觉得不会有问题，但是我不能这样讲，因为在法规里面都是规定不能换的，变速箱是一定可以换的，但引擎是规定不能换。好，不管你有没有引擎号码，其实引擎是不允许被更换的，但是事实上我觉得有人在这样子做，我应该是这样讲。好，我觉得有人在这样子做。那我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看小市场知识好不好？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一些没有引擎号码的车，大部分都是进口车。我觉得台湾很奇怪哦，因为在国外哦，引擎它其实被视为是一个消耗品，所以他认为说，你车子开了很久，20年、30年，甚至10年，你把引擎开炸了，那你只要回原厂申请，你可以换一个新的，或者你可以去换二手的也没有关系。所以他们觉得引擎是可以被更换的。那只有在台湾的国产车出来，它登载了
车身号码，灯载的引擎号码，所以国产车都有灯载，就变成说你的引擎不管怎么样，你只能一直修，一直修，一直修，好，一直修，一直修，一直修。但是大家知道哦，引擎受伤过以后再修会越修越虚，会越来越虚，越来越虚。唯一啦，他有允许一个，你回原厂哦，你去跟他申请，他是可以行使一些公文到监理站出示证明。我觉得这个又是另外一个那个嘛，为什么只有原厂他可以出示证明说，因为这台车引擎坏掉了，所以我原厂我要帮你换引擎，然后我帮你换一个新的引擎，然后这个监理站他就会行使公文，就会同意原厂来帮你换一颗新的引擎，然后前面会多一个 P， 我记得是多一个 P 吧，我没记错的话。好，所以你看那个引擎号码前面多一个 P， 就是这个换过引擎在原厂换的，这样就是合法可以变更号码。可是我觉得这样蛮奇怪的，因为原厂你换一个引擎，我跟你讲一二十万跑不掉啦，一二十万以上，你甚至一些很贵的厂牌哦，一个引擎三十万五十万都有。那我觉得很奇怪嘛，你如果是站在一个环保经济的立场，我引擎烧掉了，我为什么不能在合法的修理厂，对不对？他有诚实的登记在案，然后他有老实的缴税，那为什么我不能帮客人换引擎呢？为什么？也许他们觉得这样管理比较容易吧。可是让我们想到就是说，我如果想要换引擎，我只能回原厂，然后他说三十万就三十万，他说五十万就五十万，因为只有他能做这件事情，外面的修配厂没有办法帮你换引擎，没有办法行文去变更。好啦，反正哎呀，这世界就这样啦，反正我们就夹缝中求生存嘛，好不好？已经按好的帮我打加一，好不好？建明哥的粉丝专页，然后我准备一些题目来跟大家分享，好不好？我遇到蛮多客户哦，他来找车，然后他就说，哎，我说那你要找什么车啊？你需求是什么？他说，哎，因为我跟你讲，我现在我老婆大肚子，那我想要买一台休旅车。那其实我劝退了蛮多人的，他们可能他们现在有开的一台阿提斯啊，或有开一台亚瑞斯也好，然后他说因为他老婆大肚子，所以想要换休旅车。那我认为说，你如果为了小朋友安全这个部分，我觉得是 OK 的，换一台更安全的车。但是大部分的人很奇怪，他们有一个很奇怪的观念，他们觉得说夫妻俩有小孩一定要开休旅车。我其实觉得对这个东西有一点不太懂。你看像我们小时候，爸爸开喜美二代，开 Toyota Aisho， 其实一般我们现在在开的中小型房车来说，其实它足够你一家四口，从你一个人到你老婆加入，到这个生了一个小朋友，到了生了两个小朋友，四个人一家四口的家庭，其实这个车其实够用到你小朋友，甚至我认为上了国中那个车都还是够用。所以我觉得不存在于说好像小朋友就要用到多大的空间，或小朋友就一定要做到多舒服或是多大这件事情。因为有时候我觉得如果你单就是因为空间这件事，我觉得没有必要啦，我坦白说。那你如果当然你喜欢露营，对不对？你喜欢出去，你要载很多的东西哦，你喜欢全家出去出远门载很多行李，或者是说你想要提升安全性的话，那我觉得 OK， 换车是 OK， 但我觉得不仅限于在休旅车啦。对，我觉得很多很多人会被台湾的电视广告影响洗脑。我想现在我已经十年没有看电视节目了，我家里十年没有装第四台，因为我觉得妈那都在洗脑。我记得我之前看过一部电影，有没有？好像不知道一个谁杀手还谁的爸爸，然后搬到美国的山上去住，然后不用手机，然后妈断绝一切的讯号，因为他觉得现在这个国家都会在监视每一个人。那有一点，那个有一点比较夸大啦。可是我真的哦，有没有以前最喜欢那个休旅车？我跟你讲，有一阵子哦 ，Severin 哈，我印象很深 ，Severin 那时候刚上市的时候，他们常在拍一个电视广告，就是我们有一家哦，爸爸妈妈小朋友有没有到河边去钓鱼露营，有没有？哇，然后爸爸这样父慈子孝，有没有？哇，好温馨，一家三口哈。我就问你，你上次回去跟爸爸吃饭是什么时候？啊，我就问你。所以我觉得说很多人那一阵子很多人真的都买七人座休旅车。可是有一阵子我遇到有一波卖车潮，就是那种七人座休旅车大量被卖出来。为什么我曾经问过一些来卖车，那时候他们都很新哦 ,Severin 那种车一两年而已就卖了哦。然后我当然都会问他说，那你为什么这个车才买开一年你就要卖？他说，我跟你讲，小事，我大部分九成九的时间这么大一台车都我自己在开。我觉得我好像是一个公车司机，而且是载不到人空车的公车司机，你知道吗？因为一到五都在上班，然后都一个人开哦。你载小朋友也不过到了学校，对不对？好，载老婆到公司也不就到
这段路他下车，然后油钱也很伤，所以他认为说靠腰，我看电视好像很温馨，可以全家人出去玩啊。不好意思哦，他说三个月哦才全家人看有没有办法出去玩一次，所以他觉得那是个浪费。所以那有一阵子那个车二手车价钱大崩盘，就是很多人被那个电视洗脑，买了以后发现大部分时间其实根本就用不到七人，用不到六人。好，其实现在也是这样啊，很多人买了一台很大台的七人座，正七人座的那种大休旅车，我告诉你真的 90% 的时间就一个人两个人而已，你买一台那么大台的车子不知道干什么。好，你有钱你家有车位，你买一大一小那就算了，那如果你只能拥有一台车，你买一台七人座的，大部分时间真的用不到，我觉得是这样。当然每个人的用途使用的这个角度不一样啦，但是大部分，我说我看到的大部分其实用不到的真的比较多。好，下一个我准备的问题，有朋友问我说，欸，小师哥，那这个车子啊，在北部买、中部买、南部买会不会有价差？那其实现在因为网络跟高铁都很发达，所以大概一日你想要到哪里一定都到得了了。那以前坦白说南北中东部都会有价差，是因为没有那么方便，你台北要去台中买车或高雄要上到台北买车其实没那么方便，所以大部分在当地你就会买卖了。那当地卖贵你没办法，大家都一样贵，你就只能挑一家你最爽的买而已。好，所以那个价差以前是有的。以前曾经啊，在这个刚入行的时候听到一些这个前辈啊，他们讲很屌，你知道同行之间可以买卖嘛，那有些同行从高雄，比如说他前一天他就上来台北，然后就台北的车行啊，承德路哪里绕，哎，买一台车，对不对？开始往南开，好，然后开到桃园的时候呢，就把在台北买的那台车卖给桃园的车商，好，然后赚个几千块啊，一万块假设，然后在桃园那边再找一台车，再继续往南开到新竹，再把桃园买的车卖给新竹，再赚一点点，好，然后在新竹再买一台车，继续再往南开，好，到台中，就这样沿路哈，一台换一台，一台换一台哈，他一天两天的时间可以赚好几万，就沿路这样卖了再买，卖了再买，卖了再买，沿路这样一直往下。那个是之前年代比较久远，那个交通还没有那么便利的时候，所以我说当然那个时代是说大概是我父母那个时代，那个时代你只要不要吗，你只要好好做，不要好吃懒做，基本上省吃俭用大部分都赚得到钱，那是一个不错的时机啦。那当然有些人讲现在的台湾也算是不错的时机啦，那因为以前的这个交通圈比较没有那么发达可以让你这样做，现在没有办法了啦，现在除非是一些有南北价差的车，我举一个例子啦，可是我觉得现在其实也没有那个感觉。以前南部人比较喜欢 Toyota 的车，那北部比较稀花，他喜欢一些这个比较可能高等的车，年份新一点的啦，或进口车，所以现在的南北交换啊，大部分都会把一些比较稳定，南部人因为比较务实嘛，他们品牌情节比较重嘛，所以就把一些日系品牌往南部送，因为南部的价格可能以现在来讲 Toyota 那一些车 Camry 啦、Artis 啦、Vios 啦，甚至连 Terseo 啊，在南部都还卖得动。你现在在北部要卖 Terseo 其实卖不太动，因为北部人比较求新求变，他们这个步调比较快，所以现在有一点点的差异性是在于说有一些比较南部人偏好的车，如果到了南部其实价钱会比北部稍微好一点，只要你车况好的话。然后南部呢，一些双B的车，比较新的车，一年车两年车往北部送，我刚刚讲了北部人求新求快求变，所以说这种比较新的车卖的比较好，那北部就会卖这些车子。然后东部啊，就会现在比较还好，东部就会比较喜欢一些车身比较高的车子，尤其是有四轮传动，以前最流行德利卡、吉星到吉米，甚至到一些很特殊的有四轮传动的这些休旅车款都会到东部去，价钱会比较好。所以大概现在的差异性已经小到其实蛮小的，因为现在南部人也很喜欢，有些也会想要玩车啊，也会开双B啊，开好一点的车，所以其实现在那个差异已经慢慢没有了，所以现在南北的车基本上已经不存在有太大的价差了。那唯一有一点就是如果你是Toyota的车往南部的话，车龄的接受度比较高一点，对，小悍马嘛，那个大发的嘛。好，那接下来下一个就是下一个也是我常遇到的其实因为常常在这个直播上面帮大家回答一些问题，可是其实我讯息里面还是会接到一些蛮，有时候会觉得蛮哭笑不得的，就是他可能说，汪汪会不会怕冷？他盖在那个，盖在外套底下，
会遇到很多小师哥，我跟你讲哈，我现在讲他文字叙述，我现在讲给大家听。小师哥，我的车最近哈时速40到60的时候哈，他是用文字打的哈，然后在这个中控台右边哈会出现一个嘎啦嘎啦的声音哈，然后速度越快越大声，速度越小有时候没有，那又不是每一次都有。那请问小师哥，这有可能是坏什么？我心想说，哇，我哪里知道你上面是嘎啦嘎啦，对不？我通常还是回答说，我觉得有时候哈，你们有这种问题，就是可以到你平常保养的保养厂让他看一下，因为有时候未必说他看了你就要付钱嘛，对不对？你可以去那边询问一下，那可以听到那个正确的位置发生的情形跟那个声音，我觉得是比较准确的啦。那我在这边就算我跟你讲说是什么问题，隔空抓药也不一定抓得准，对不对啊？讲了你还是得去修一场修，不是吗？我是觉得说我当然很乐意帮大家回答这些问题，可是有时候这种问题多了，我会反而比较无言，就是不知道要怎么去隔空抓药。说实在我也没那么厉害，有没有？以前看一些灵媒说，哎，来你这个照片给我，特异功能人士有没有？然后这个哦，我帮你看，哎呀，这个胃部有问题，来我这边帮你处理一下，有没有？有没有觉得热热的？有没有觉得屁股刺刺的？好了，我帮你处理好了，该让那个摩托吧。啊，如果真的这样可以，应该是诈骗吧？就跟那个 sit down police 那个一样，有没有？那个叫什么名字？我马北基月光银老物，有不？对不？那一定是诈骗的啊！啊，叫几个神港骑兵来跟你处理了。你看，这拢同温层呐！你看，我讲啥，你拢知道我咧讲啥啦？啊，月光银老物叫啥咪名？来，线上先回答出来了，我送礼物好了。黄建志哈，十一姑，大家有问题哈，还是要去这个维修厂做检查啦，不要老是隔空抓药，好爬。文他就刚刚现在你去看医生哦，哦医生我现在哦哪边有点痛，那我去 Google 他说有可能是妈甲状腺怎么样怎么样，有没有？然后妈医生会不会很堵拦哈，你来看我医生吗？我医学院念那么多年，对不对？我看医生看了那么多年，对不对？输给一个 Google 另外嘿也堵拦嘛，对不？好，还有最后一个哦，啊最后一个也蛮重要的哦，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我那天遇到一个案例哦，就是有一个消费者哦，他要估车，那他的车在这个我上次有讲哦，这个门槛这边有没有好，我们在装冷光门槛，门打开这个护钉，我讲护钉这个地方，你只要有切烧好补土烤漆，这个就算结构受损，对不对？那他来小师这边估齁，然后我去看检查以后，我说诶，你这个护钉这边曾经有受损过哦齁，那这个是主结构，那假设啦，我先假设，我说这个你这样子的一个主结构的伤势卖出去，必须要在这个定型化契约里面勾选有曾经有事故这个选项，那我可能只能跟你估假设40万好了，好不好？40万齁，因为这个撞到的部分我能理解消费者他想要卖高价，所以他从我这边离开以后，他又开去其他车行估。那当然，他去其他车行估的时候，他没有跟人家讲这个情形，那估车的人也没有看到哦。好，那就用46万跟他收了。好啦，高小师6万，那当然卖他，那没有话讲，对不对？那后来这个回去之后，过了3个礼拜。对方车行打电话给他说，哎，这个林先生，你这个车子你卖我那个车哦，现在我们发现你这边有切过有烧过哦，所以这个可能我们价钱上面要再在意啦哦，另行在意这样。他说，哎呀，我车都已经卖你3个礼拜，钱也拿到了啊，车你也过户了啊，你现在回过头来过3个礼拜要跟我扣钱，这样怎么可以？他说，啊不好意思哦，林先生，你看一下当初我们签的合约哦，合约上面有讲说这个车如果是车体有熔接的话，我是可以把这个车子退还给你，不然这样你不给我扣钱，我当初跟你买46万，我车子还给你，你46万还给我就好了，合约上面有写这一条。他翻开看，哎，真的有哎啊，可是那个46万他都拿去付下一台车的钱了，他也没有是多的46万了。他说，啊，我也没46万给你了啊。他说，那可能就要扣钱了，要不然这个状况我们两个方法，一个就是我把车退还给你，一个就是你要给我扣钱。他说，好啊，那扣钱你要扣多少嘛，齁，他想说再怎么样小师估40嘛，对不对？结果一扣他跟他说，啊，要扣10万块钱，也就是剩36。那36看啊，我就去卖小师就好，36，对，我就卖小师40就好啦，不然你车还我。他说，好啊，那你钱
给我，我车就还你啊。问题他没有钱，好，所以他也、欸、很好笑，他就回过头来问我这个问题。我说啊，其实这个东西车行又不是吃素的，对不对？你虽然现在他在跟你买的时候没有看到你当时这个情形，看到之后他怎么可能不理你？他一定回过头来用合约来跟你再扣钱。所以我是觉得说，有时候哈、哦，为了要加速这个买卖的简单，因为我这个人很讨厌后续这种在那边挥啊，底下力挥这无为不为哦，我都觉得说，哎、啊，我有看到，我就是用这个价钱跟你估。那当然我能理解说你是哪里价钱好卖给谁，那但是你有时候你要考虑到说你卖的车商的诚信度，好、哦，所以你们自己如果有机会要去卖车的话，你一定要注意一下。不要因小失大，也许他当下看不出来，但是他事后他会用合约来回过头来找你。请问小师哥，新的马自达2如何？女生开马自达很棒啊，马自达我觉得他市场定位其实做的，我到现在我还是觉得他市场定位做的很好，就是他虽然是小车很小台，可是内外质感做的很棒，所以如果你是属于那种喜欢那种他的造型他内装的质感，我觉得这个小车妥善率也不错嘛，因为这个日本制的，我觉得妥善率倒是不用太过担心，那唯一的可能它会比较贵。奥贝克 3.6 开起来如何？吼，抓不住。踩了一直去啦，我跟你讲，那个 3.6 的齁、哦、油门踩下去啊，只有你怕啦，车没有在怕的啦，真的啦。那个有些车有没有，你油门踩下去你会觉得哇好啊，到拉拉拉拉到一个程度有没有，诶加速变慢了，对不对？软了嘛，我跟你讲，那个没在软，你脚软了它都还没软，打了又打，打了再打，嘿，四桶半五桶，五桶半四桶。好啦，大家晚安啦、哦、天气冷早点睡好不好，大家晚安。